好，我们来测试一下声音跟视频啊，同学们可以听到吗？看一下，是。听不到吗？没有声音吗？OK。好，很好啊。本周最后8月底的最后一周交易日了，接下来到马上就进入到9月份了，市场的一个行情也出现了一些异样的变化。我今天看了一下啊，从在数据层面上的话，好像没有，今天来讲的话，好像没有太重要的一个数据啊。4点钟有一个德国商业景气指数，那么跟欧元可能发生一些，可能会对欧元造成一些波动啊。8月份的这个达拉斯联储商业活动指数啊，相对影响可能比较小。目前来看的话，主要的是发生主要的一个对市场造成一个变化，就是上周五在鲍威尔在这个央行的年会上的演讲。那么他对于本次9月份的一个加息的状况，几乎是已经做了一个确定性的答复。但是问题是，现在大家都知道九月份要加息，反倒美元不太那么容易走强。那其中就有一个非常关键的问题，就是今年如果9月份加息，那么现在做多美元，我们却看到美元在一路的跌跌不休，在97跌到96，96来到95，现在丝毫没有企稳的迹象。那么在这个时候，我们投资人应该去做些什么呢？也就是说，未来如果9月份加息几乎已经是成定局，那12月份会不会加息？也就是说，今年剩下到底是3次，接下来就看整体的一个变化。我个人觉得，就目前的状况来看的话，那9月份加息的一个概率确定性的增加，那么12月份的概率反倒开始减小了。那么第一是来自于最近这个川普总统对于美国货币政策的干预，那第二个就是来自于现在美国自身它的一个政治两党的博弈在。接近11月份的年底中期选举过程当中，出现了非常大的分歧。那么我们看到目前市场上甚至开始出现弹劾川普的声音。那我觉得从这个程序来看的话，美国要走司法程序哦，我们知道要首先要是他的参众议院要同意，首先你得过众议院，对吧？再过参议院，然后再到那个地方。所以说他的去弹劾川普的一个司法系统，它是非常复杂的，不会那么容易的轻易弹劾一个总统啊。美国自南北战争之后。建国以来，历史上出现弹劾总统的次数4次啊，最叫18，那是19世纪的一个总统被弹劾掉了啊，而且当时是美国历史上第一次弹劾总统。那么第二次就是Nixon，就是这个 Watergate scandal 啊，就是水门事件，尼克松的水门事件。那第三次就是这个就之前的这个川普的竞争对手就是克林顿的老公啊，这个 Bill Clinton 啊，然后他是因为性丑闻事件，然后被弹劾了，因为不诚实。我们之前讲的，我说你作为美国总统，你不能不诚实，你对于这个你是一个国家的形象代表啊，你作为这个世界的一个这个代言人，正义的代言人，那么你对你的下属有过性侵，你就承认就算了，对不对？你不能不诚实，这个是美国人不能接受，所以说当时走了司法程序把他弹劾掉了。当中也经历了非常错综复杂的一些事件啊，一些过程，但是最后他出来承认，哎，我确实动了恻隐之心，对吧？下了手啊，然后呢，最后美国人就原谅他了。啊，还是你可以继续做，没有问题。那现在来看的话，是第四次美国历史上出现的第四次要弹劾川普。本次的事件有两个看点，第一就是通俄门。但我昨天在群里分析了，我说通俄门这件事情本身就不成立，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如果从法理的角度，从逻辑的角度来看的话，我们要分三个方面去解读它。第一就是克里姆林宫方面，那通俄门这件事情如果要成立的话。那首先有一个必要的前提，就是川普他作为知情者，并且川普他跟普京之间有达成过协商和沟通。哎，这个时候还不够，得你普京出来带美国国会来去作证，我确实有对这件事情形成干预，并且是跟川普沟通好的前提下，这个事情的大的前提才成立，否则通俄门就不成立。第二是站在白宫的角度，那如果就是如果白宫只是。
就是请普京来去干预这次大选，但是普京没有做，那这个事情就跟通俄门无关，跟川普本人也更没有任何关系。那么第三就是说，如果就美国这个国家它自身的角度来看的话，普京如果没有，或者是俄罗斯没有去加入到这次川普的这个民主党跟共和党之间的竞选，没有进行干预的话，那如果川普他通过他自己的团队、他的游说、他的演讲、他的说辞、他的对抗跟民主党的对这个这种竞争，那是他个人的事情。所以说，整个通俄门事件最大的一个前提就是刚才讲的第一个，否则的话，这件事情就是一个伪命题，在逻辑上和法理上它根本就不成立。你再怎么说拿不出证据来，之前科米也出到国会去进行过这个作证，对吧？表明这件事情他拿不出具体的证据。所以说，整个现在在困扰美国政坛以及干扰中期选举的一个最核心的问题就是通俄门这件事情再次被纳入到台面上来进行一个这个炒作。CNN 啊，像《华尔街日报》啊，像这典型的美国的左派媒体啊，当然不断的在抨击川普，这个很正常的，两党之争嘛，对不对？媒体它也分为党派呀，这是美国现在面临的主要的政治问题。那还有就是军事冲突跟伊朗的关系啊，跟伊朗的现在包括跟俄罗斯在远东地区的这种边境的冲突，现在在逐渐的加剧。所以说，它从政治、从经济、从军事的角度，它进一步增加了美联储在美国这个国家在年底中期选举之前的一些不确定性。所以说，美元走强的两个因素，第一是对川普对于汇率的干预啊，第一是川普对汇率的干预，第二就是政治动荡。所以说，我们看到现在美元从97下落到95，但是还没有结束啊。我想强调。我想强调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就是说，现在对于市场上对美元的在加息周期当中的基本面的转向，我觉得还是没有变啊。更何况来讲呢，我们单纯的从技术层面来看的话，那最近我们看到原物料价格也在上涨，那美国股市也在不断的攀新高啊。尤其是有一只股票，我想跟大家介绍一下，就是 Nike 啊，就是美国的这个啊，就是这个耐克。那么耐克是最近表现非常非常强势的一只股票，我们看到它从科比退役之后啊，因为科比到那时候打篮球的都知道是吧？科比退役之后，那耐克的这个它的年报表，它的业绩走过1到2年的下滑，但是最后詹姆斯在给他代言之后，哎，现在慢慢的又回到它一个强势的上涨过程当中，几乎是没有任何中间是没有任何停息。那最近也是它的财务报表也是非常亮眼，不断的股价不断的创新高，成了最近最牛的一只股票，就是 Nike 啊，那么我们再聊一些题外话，其实就是为什么耐克它的一个整体的毛利率啊，包括它未来的成长性还非常高呢？因为相比消费企业来讲，就是以消费品为主导的企业来讲，它针对科技企业，比如说耐克跟苹果，那为什么苹果它的一个利润不如耐克呢？因为耐克的毛利率要比苹果的要低得多得多得多。就是我生产一个手机，我可能要去很多地方，对吧？去找地方建厂啊，然后在中国，然后在这个马来西亚，在这些地方，越南不断的去组装我的东西，组装我的这个手机，然后还有原材料的进口，还有我的技术的成本等等等等，都要去高于做一双鞋子，做一件衣服。所以说，我们看到现在其实耐克他做的一些广告啊，包括跟一些明星的这些联名啊等等，一双2000块钱、1000块钱的鞋，它的价格可以炒出10倍。跟某个明星开始联名之后，之前跟那个 Rihanna 对吧，开始联名之后，它的价格就炒出了10倍。所以说，它的整体公司生产这双产品的毛利率，它产业，尤其是苹果啊，像微软这些企业，要低得多得多。所以说，一旦它的成长性扩大的时候，它的股票、它的市盈率，包括它未来的市值，它的整体的一个表现就会非常非常好。这是我们看到最近耐克，很多男孩子喜欢篮球的，基本上就是买鞋都不眨眼的啊，一年换几双鞋，这个款那个款，这个款那个款，耐克的广告又做得好。啊，所以说我们看到最近耐克的财务报表非常非常亮眼，大家可以关注一下这只股票，非常不错。啊，手机的话可以去下，对，在那个商店里面下，Go to Webinar。好，我们再回归到这个美元指数本身来看啊，我觉得最近美元指数的一个在技术面上的一个回调，我认为还是要以95下破为依据来参照它是否会形成一个技术面的反转。技
最近事件的干预还不足以促成整体美国经济基本面的转向。就是它不管是从美国，它不管是从经济呀，还是从就业等等各个方面来看的话，它依旧是现在，这个我们在讲就是独树一帜，全球经济当中国家当中它的独树一帜，它是独树一帜的一个国家。所以说资本回流的这个速度最近可能会有所放缓，包括川普对于美元的干预。所以说从大的方向来看的话，我认为这个趋势还在。大家不要去过于担忧，这个美元会不会一下子贬到美元指数一下贬到之前贬到90，贬到91，甚至86的低位，我觉得这种概率比较小啊。目前来看的话，短期我觉得我们还是要就技术层面来看，以95这个地方为一个参照。95它如果不能跌破，那美元我觉得依旧还是会回到一个上涨，一个复苏上涨过程当中。看一下周线。大家注意看啊。周线图的美元指数，我单纯的从这一段来看，就是今年从2月份一直到8月份，整整6个月的时间啊，它其实还是在一个上涨的过程当中，在一个上涨的过程当中。那这一次，我们如果从单纯的从这个单纯的从一个回调的角度来看的话，一个高点，哎，一个低点，可能会继续走这样的。当然，这是一个如果它这一次回调在95这个地方，那稳住的话。啊，稳住的话，它大概率还是会回到一个上涨的周期当中。所以说，我觉得从周线上来看的话，它的这一段上涨的趋势，我认为还没有结束。我认为至少它在97这个地方破了之后，它至少要去触100，就是在100这个地方它再做分化。我认为95这个地方暂时还不会成为美元下调的一个最重要的关键的节点，好吧？那持续的关注它。但是最近呢，我们看到市场上的短期的趋势出现了一些变化，包括黄金的反弹、欧元的反弹。澳币、纽币，甚至是这个等的一些反弹，都意识着我们短期，哎，在交易策略上是不是可以做一些调整？短期在交易的策略上是不是可以做一些调整啊？我觉得这个是可以去。我觉得这个是可以去做到的，包括最近人民币的一个升到6.8了，那么我们可以，哎，短期之内去做一些非美货币的多单，去做一些黄金的多单。我们再来看一看啊，看一看市场的盘面具体的一些交易机会。首先来看一看，我们把上周的几个货币先讲一讲啊。首先是加瑞，首先是加日。刚才有同学问到我，在上课之前问到我说，老师这个加日的单该怎么处理？加日的单该怎么处理啊？我个人觉得，在这个位置我们可以先做一个。做一个这个跟踪止损上一道，因为四小时还没有收线嘛，如果四小时收线的话更好一些，因为加瑞还有底仓嘛，现在但是它但注意啊，同学们，它现在处在了一个范围，它现在处在的一个范围是在一个蝴蝶形态的低点。在这个低点的覆盖范围之内，所以说这个地方它发生一些回调是可能的，并且你看。这个上涨通道，哎，它是走到了高点，所以说我觉得在这个地方加日，我们是不是可以做一些这种获利的了结？我认为也是恰当的啊，在这个地方大概是在85.383，因为四小时还没有收线，如果四小时收线的话，我觉得就四小时来看，我会将止损移动到我会将止损移动到。这个地方，它如果收线收成这个样子，我会将止损移动到这个地方，哎，看它有没有机会上去。所以说，加日我们的一个目前来看一个订单的一个处理方法，我觉得我们先把止损移动上去。本来止损是在移动到了这个，不是止损是在84.695啊，我们将止损移至。移动到八十，看一下是。八是多少？移动到85.159，移动到85.159啊，或者等它收线的时候再说吧。我觉得这个地方好像空间太小了，很容易点到啊。其实我个人有打算在这个地方去全部做一个了结的动作，因为加日它也持仓过夜了。另外的话，还有一笔交易呢，就是加瑞目前已经快走到我们的第一目标位，大家可以做好一些。大家可以做好一些相应的准备。那并且加瑞，我们在上周去谈资料，我觉得这个
你看，并且是在一个底部，你看 test 了三次，test 了三次，它没有下破，这个地方形成了一个，你看一个更低的低点，但是呢，最终是企稳了。如果我们回归到30分钟来看的话，其实发现这个地方它有一个小的一个双顶结构啊，一个 double bottom。所以说，我们看到嘉瑞啊，现在是在处在一个打破下降压力线，并且往上去反弹的一个过程当中。所以说，我认为我们嘉日的这个订单要不要把它做一个了结，继续持有嘉瑞？因为现在嘉日大家注意啊，嘉日是走到了高点，嘉日走到了高点，并且是在蝴蝶的低点覆盖范围之内，它有可能会形成一个了。有可能会形成一个较大幅度的回调，它也是在通道的上边缘。但是嘉日呢，但是嘉瑞呢，已经打破了这个下降压力线，它的位置相对较低。所以说，我觉得，从风险管理的角度来看的话，同样的都是做多加币，那么我们觉得可以把这个加币走到顶位的加币啊，并且现在日币又开始，现在美日啊，现在这个又开始走强了。所以说，我觉得它可能会拉动、带动这些交叉盘、日系的交叉盘的一些下跌。那么我们在这个地方就可以把嘉日做一个了结。然后嘉瑞的话，哎，走到目标一，我们做一个获利的减仓，然后再继续跟踪这一波趋势啊。它既然打破这个下降压力线的话，表明它往上走的概率会增加，不一定是100%啊，我只能说会增加。所以说，我们可以去做一个策略上的灵活的调整。好，接下来再看一看。加着等四小时收线嘛，等四小时收线嘛。它如果四小时收了一个阴线的话，就这个样子的话，我们就把止损，我们就了结了算了啊，我们就了结了算了。因为上方你看这个地方，它有一个小小的垂线啊，这个地方，建了一个小垂线，并且呢也是在蝴蝶的低点范围之内，所以说这个地方它可能会有一个相对比较大幅的回调，可能又回到前方的这个支撑的位置，然后再往上走。所以说，以避免出现这种状况，然后来去把我们的底单的利润给吞噬掉。所以说，我觉得短线上来看，但就是短线，你说要看长线的话，我觉得这次回调下来，如果不破的话，还是有可能反弹上去。到时候再多，我觉得也可以啊，就是做单的话，这样一单一单的去做会比较好一些。好，先看一看啊，先看一看。待会儿，咱们讲完亚洲盘的时候，它就可能收线了。OK，好，今天的话还有一个比较重要的交叉盘，我觉得可以去做的就是这个啊。我认为在四小时当中，我们先看一下日线。大家注意啊，日线图的瑞日现在是已经走到了一个非常高的位置。那这个地方我们看到也是在7月17号。7月31号、8月24号的一个高点，那同时在四小时当中，我们看到瑞日啊，在这个地方形成了 XABCD 一个红色的蝴蝶形态，所以说我觉得再仔细来观测一下，我们再讲这个交易的这个条件啊，再看一下，你看这个地方是一个垂线啊，连续走上来一次、两次，哎，三次，突然间一个垂线，突然间一个垂线。看见没有？然后在一个四小时，一个低开，一个高开，喷墨下行，啊，所以说像这种形态的话，我认为就是一个比较好的可以去尝试日内尝试做空的地方。当然我已经做进去了，我入场点是113，但是呢，现在来看大家依旧还是可以去做这笔交易。那我们把入场点往上再去调整一点，我们通过一小时秒钟，大家可以看啊，这个地方是一个。哎，一个非常漂亮的双顶，所以说我们在讲入场的这个逻辑，或者是入场的它的一个依据理由。首先，第一，日线级别的高位；第二，四小时当中的 X A B C D 五个点构成的蝴蝶形态；第三，一小时当中的双顶结构，并且四小时还有一个，你看还有一个这个一个垂线啊，一个垂线。所以说我们从把理由依次的列举出来的话，那今天在交叉盘当中。瑞日啊，它是一个比较，可能会是一个比较好的高空的好点啊，毕竟不能100%的确保这笔交易一定可以获利，但是我告诉大家，我们如果做这笔交易的话，它获利的概率会更高一些，它的位置也比较好啊，所以说我认为瑞日在今天，我们找一个地方去挂单入场，找一个地方去挂单入场。
因为现在来看的话，小师徒当中这个前方低点这个地方已经破下去了，所以说，要等它再次回调到113，但这个位置是比较好的位置。如果再次回调到113，我觉得可能性比较小啊，所以说我觉得回调到差不多，回调到差不多113，哎，就这个位置的时候，我觉得大家就可以入了啊。然后我们来去看这个蝴蝶形态的低点的话，它其实也是正好跟这个蝴蝶形态的低点平行的位置，大概是在113到113.180啊。挂单我们就挂在，挂单看一看啊，我们就挂在。112.968的位置，再往上去挂一点，112.968挂单入场做空瑞日啊，止损的话放在止损的话不能救，因为这个地方它是一个高点，我们觉得应该放在至少要放在高点之上一些。我觉得咱们把止损放在113.644，啊，但是44这个好像不太好，放在645吧，646，好吧，113.646，入场价格是在112.987啊，112.987，止损点。939吧，啊，差不多，930，啊，止损点113.93，630，我把这个计划写一下，entry，入场价格。112.987，止损113.630。那我们刚才讲了入场理由，下来啊，就具体的一个，把这个思路把它明确一点，三个入场理由。第一目标的话。这个应该是在更低的位置。第一目标放在112，第一目标放在112。这字怎么一下变这么小？112。目标一，目标二，OK，好，那这样的这笔交易的一个计划就制定出来了。入场点是112.987，止损价格是113.630，目标一112，目标二咱们待定啊。目标二的话，这一次如果这个高点呢，如果一旦被确立出来，并且没有办法去往上走的话，我觉得可能向下还是一个比较大的下跌的空间吧。损一笔的话，可能会放到111的位置。也就是说，它如果这个地方真的是筑顶成功的话，那下来的话，可能还会有一个相对1到200点左右的下跌的幅度。啊，我觉得这笔交易大家可以去尝试一下，好吧？睿智。
好，再来看一看，再来看一看，澳纽啊，澳纽其实也是一个今天可以，我认为澳纽今天机会也还不错啊，我觉得澳纽今天机会也还不错。如果单纯的从形态上来看的话。单纯的从形态上来看的话，那一小时当中是一个连续的，你看一个中继的破位，哎，你看，哎，这样下来，所以说我觉得从趋势上来讲，澳纽应该是一个单边，应该是一个震荡下行的趋势，按照这个趋势来看的话，四小时当中，你看四小时当中这种结构也比较清晰啊，你看走下来，哎，再走下来，结构位，前方的一个支柱护框位。这个有点用的不太熟啊，哎，再回到前方的一个支撑阻力护方的位置，所以说我认为澳纽今天也可以交易啊，可以做空的，我们把入场点写一下，小芳，你帮我把那个窗户关一下，我那个窗户，对。不是那个玻璃窗，对，入场点我们放在1.09519，止损点，放高一点吧，放到1.10165啊，1.10。16，OK，目标一，相对刚才的这个瑞日来看的话，它的一个损益比就相对差一些，但是最差的损益比我们也得保证1:1，目标一我们就放在1.08857的位置，1.08857，好吧，我们暂时的话先看一个那。这笔交易的入场理由呢，就是中继形态顺势入场就可以。哎，这个一个澳纽就是中继形态顺势入场做空，这个地方呢，并且还有前方的一个小时当中的这种，你看，主力这种比较好的结构啊，并且在这个地方是已经破下去了，这个地方是已经破下去了，接着是一个 pullback。一个拉回啊，所以说我认为在澳纽的一个交易上，我们可以去按照这样的一个计划去执行它，顺势入场，好吧？止损点1.10165，第一目标1:1，这个地方一旦破下来的话啊，我预计如果它是打破这个低点的话，可能还会往下走啊，所以说我觉得这笔交易大家可以去今天来看的话，也可以尝试一下啊，就是今天早上看起来两个还可以去尝试去做的交易，一个澳纽，一个睿智，OK，好，我们再来看一看直盘货币。那最近我其实对于直盘货币的看法，我认为交易起来比较有难度。那黄金现在是走到1200之上了，16，但是我觉得黄金最重要的位置是在1206到1201之间，所以说最近对于黄金的看法，那市场上普遍开始出现了一些比较看多的讯号，比较看多的讯号就是这个地方它会不会一下子反转上去，走到再次回到1300之上，我觉得难，我觉得这个地方我们先在1205到1201，在这个地方它得先打破过去再说，如果没有办法打破的话，我觉得黄金还是一个。往下走的趋势，所以说我觉得最近对于黄金的观测，我们先不做，我们先看，就是1206到1210这地方到底是玩真的还是来假的，还是玩假的。那如果是假戏的话，那可能突破线又下来了，那到时候市场又开始，美元又开始走强，一片这种风声鹤唳，草木皆兵。所以说我觉得对于黄金，它对于美元走强走弱的一个反应是非常敏感的。那么我们可以把黄金作为对于美元的一个情绪的，话美元肯定是比较强。另外黄金很强的话，美元最近哎
可能开始走弱，它的情绪会比较低落一些。所以说，我认为黄金在现在美元开始在95这个地方面临方向抉择的时候，黄金它是有可能会发生一些变盘的行情。我的一变盘就是往上破了，就是反转了这种反转行情。但是在美元还没有下破之前，黄金在1206到1210这个地方，我觉得还不一定可以上破。哎，同学们注意啊，我把这个图调大看。其实我们再来周线来观测的话，其实这个地方其实是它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阻力位置，不一定可以轻易的突破。所以说，黄金追多的投资人要小心一点啊，小心一点。那另外的话，底部这些地方有抢到反弹的同学，那在这个地方可以做一些平仓，可以做一些平仓。我觉得不排除它会再次遇阻下行。所以说，我认为黄金最近的交易机会不是在这个价格，就黄金的交易机会不是在一。而是在它突破1210往上去做，或者是继续遇阻之后往下去行。所以说1260这个地方，我建议大家暂时不要去考虑去做多黄金或者是做空黄金啊，我觉得方向太不明朗了。第二，第一是方向不明朗，第二的话在小时图当中我们也找不到啊，在小时图当中我们也找不到比较好的这种。找不到比较好的形态。就蝴蝶来看的话呢，这个地方它的回调的幅度也还不够啊。蝴蝶的回调幅度应该是在1213的附近，所以说这个地方我觉得不好去做判断啊，我觉得不好去做判断。黄金我们先暂时观望一下，再来看一看形态上的话，也没有太好的形态出来。总体来讲，这个地方还是在一个，还是低。你看，打破低点，低点变低点格局。那如果这个地方没有突破上去，还是往下走，继续往下走。而且一旦1201没办法突破的话，这次再往下走的话，可能就是一个破位底部，去到1140或者更低的位置的行情。啊，当然这只是一种可能性啊。目前就是上破和下破继续下行的概率各是50%。啊，我们还不能轻易的去下定论，具体的还得看市场怎么走。好吧，暂时不要碰，暂时不要碰，因为日线图当中大阳线，你看啊，日线图当中钱本身在这个地方，它其实是有机会继续下行的。如果我们按趋势来看的话，这个地方你看它是有压制的，但是在日线图当中出现了非常大的一个阳线涨上来，那在这个地方我觉得做空的话也有一些太过于鲁莽。做空也是有些太过于鲁莽了。我刚才再去讲到一个比较核心的策略，就是说我们最近是不是哎情绪去做一些微观上策略和分析思路的调整。那这个时候在这个地方，我是建议大家先观望为主，对于黄金啊，对于美元指数啊，对于欧元啊等等做一个观望，而不是去现在在这个地方去赌它的一个方向再进行交易。啊，我觉得澳纽好一些。我最近不太喜欢做直盘货币啊。我觉得直盘货币一下阴一下阳的，搞得有一点第一是不太喜欢做直盘货币，是因为政策开始出现了一些变化。但这些政策在大的方向又没有变化，短期之内它受到这种不确定性因素的影响比较多，所以说最近美元可能会走得比较复杂性会比较大，它这种。接近一是接近年底的中期选举，二是接近这个加息的周期，所以说我认为最近交易资产的一个欲望不是特别强，所以说我认为在货币的选择上，我最近会把焦点把它放置在这个插盘货币上啊，所以说我觉得刚才有同学问到说做纽澳纽和澳币哪个点好一些，我觉得澳纽会好一些，啊，我觉得澳纽会好一点，澳纽的位置相对比较高了。啊，澳纽的这种，你看，预顶，嘣，下来。那如果它在方向上打破掉这个趋势线的话，如果我们单纯的从日线上来看啊，你看，这个趋势线它如果能下破的话，可能就是一波非常大的行情，啊，可能会是一波非常大的行情。所以说，我认为澳纽在今天的交易机会上可以去把握一下。
澳币的直盘，你看位置就相对比较低了啊，位置相对比较低了，所以说我觉得最近的对于美元的看法呢，又产生了一些分歧，那美元不知道到底是要走强还是走弱，那市场上的非美的情绪反弹又比较强烈，大的方向有没有变？所以说我觉得最近交易非美货币是有一些这种冲突的矛盾啊，这种冲突矛盾在于就是说我们对于大的观点没有变，但是短期的这种政策的不确定性或者地缘的不确定性，包括美国这种共和党和民主党之间的这种斗争，那使得川普总统他现在面临非常大的一些位置的挑战，特别是在中期选举之前，包括他的一个跟他关系非常好的一个律师，最近也是将他跟川普之间的这种对话的录音啊，把它交给了这个联邦法院。那所以说，从目前的趋势来看的话，对于目前的执政党共和党的这种党魁，川普来讲其实是不太有利的一面。那么从这个。最近会对美国经济造成一些影响，那这种经济的影响，它可能会传导到货币上来，所以说美元在最近95这个地方面临一些回调，那么它的这种不确定性就增加，我们自然把焦聚点就放置在其他的货币上，除非美元95下破，那下破之后它一个走弱的确定性就增加了，我们就可以放心去做多非美货币了，比如说像黄金的破位啊、澳币的破位啊、欧元的破位啊等等等等，都是不错的选择，但是在此之前，我觉得大家先保持一些谨慎的看法。啊，这同学发了一个消息，安倍扬言誓死夺回北方四岛，普京42小时将日本从地图上抹掉，这个都说大话，说大话。普京还能把日本从地图上抹掉，这就像朝鲜要把美国从地图上抹掉的啊，以前要把美国从地图上抹掉一样，不太可能啊。倒是日本有可能去入侵俄罗斯啊，这个倒是有可能的，把它变成这种之前的这种满洲国啊，倒是有可能的。我也希望看到这样的事情发生啊，入侵一下俄罗斯。好，再来看一看。加瑞，底部其实是比较位置来看是非常好的，就加瑞在4小时当中来看的话，这个底部，所以说我觉得目前来看加瑞还是期待它进一步上破吧。但是它的一个，我们在上周去做这个加瑞的时候，大家注意啊，它是一个逆势交易，所以说这个地方它能走多远不知道，但是呢，如果是到达第一目标之后，我们应该相应的去做一些比较保守的反手。好吧，总体它还是在一个下跌趋势当中，加瑞啊，只能说反弹的潜力比较大，目前来看，英镑，英镑，好，我们来看看英镑啊，先把这个。OK，英镑现在整体的一个状况是处在一个1.29的一个测试，并且我觉得有可能会形成遇阻。在非美货币当中，我觉得英镑它在基本面上来看的话是相对最差的一个。那澳洲的这种政策的包括政治的不确定性，那随着新总理的上台，随着这种新总理的上台，他在。英镑来看的话呢，最近这个脱欧事件，我们看到几乎是没有太好的一个进展。所以说，我觉得未来如果一旦美元开始重新走强的话，那英镑可能会继续形成一个非常大的下跌的走势。所以说，我觉得在如果要考虑去做多非美货币当中，英镑现在不应该是一个首选。啊，从技术层面来看，1.29这个地方，你看它是一道目前来看是很难去破过去的关卡。所以说，我觉得英镑啊，暂时不能去做多。我觉得英镑还暂时不要考虑做多，除非1.29破上去。技术面上我们看到形成破位的话，那这个地方可能会带来一波比较好的做多的机会。但是在此发生之前，我觉得英镑在这个地方遇阻的概率还是非常大的，它可能会继续回到这个地方，形成一个 XAB CD 的蝴蝶形态，1.20再次往上去反弹啊。所以说，对于英镑的看法，我是持有一个比较偏空的一个。理想，理想。
四小时，那第二个原因就是来自于在日线图上的这根定价 K 啊，大家注意看这根 K 线，你看，一二三四五，五天的上涨，突然间在第六天形成一个双 K 反转，回到20%的位置，那这个地方又逼近前方的一个阻力位置，所以说英镑在。单纯的就技术形态方面啊，它是最容易去发生一个遇阻走跌的一个货币，所以说在1.28570这个地方，我是不太建议大家去做多英镑的，除非破上去。就是我们看到，就是这个地方双 K 反转下来，它如果又能反转上去，哎，一个大阳线站上去，并把前方高点给覆盖掉的话，它这种多头的力量它会得到延续。遇阻的可能性还是比较大的啊，英镑我就是在多单上稍微谨慎一点。我是不建议在这地方去做多英镑的，做空的话我也不太建议选择英镑这个品种啊。目前来看，比较保险的选择就是等它再往上测一次啊。我觉得1.29这个位置倒是比较好，再走个低点，哎，再测1.29，没有办法打破的话，我觉得这个地方就是一个比较好的空点。走下来一看，走上来，砰，往下去。我觉得这个地方是一个比较好的空点，所以说1.28520这块位置，我就认为不是一个我在我这个技术形态规则当中的一个入场点。好，来看一看美瑞。那睿智我们刚才已经说了啊，刚才要进了。睿智大家挂单挂进去了吗？睿智大家挂单挂进去了吗？看一下啊。大家睿智挂单挂进去了没有啊？没有啊，不要紧啊，不变，就放在我们入场的位置是在刚才因为差一点到了啊，入场的位置在我是在讲课之前入的，我以为讲课之后它还可以反弹，但是现在目前来看往下走了一点没有关系，我觉得往上走就是它盘中它如果出现一些机会往上来的话。哎，它如果盘中出现一些机会走上来的话，我们挂单还是保持不变，毕竟它价格还是没有走下去。我觉得112.987我们就放着不动就行啊，等它挂单去成交就行。先挂着没有关系啊，没有关系。这是看一下啊，哦，这是美瑞的 daily，我看一下美瑞的 daily，美瑞在哪？美瑞跑哪去了？OK。哦，这个地方哦，我看到了，X A B C D，OK，这个地方一个看多的图点，美瑞也是，但是从日线图入手的话，我觉得持仓周期可能会比较长了，这个地方我就不去做美瑞的多单了，并且现在美元比较，不确定性比较多，所以说我认为，但是大家注意啊，就是美瑞这笔交易如果要做进去的话，它其实是一个逆势交易，一个逆势交易。走了一个非常，最近其实美元走的不太好，瑞郎走的比较强，所以说我们在这个地方如果要去尝试低多的话，其实就是在做逆势交易，就逆当前的小势，但是它大的方向还是在上。
是，所以说我觉得我不会去尝试美瑞这笔交易啊。形态上来看的话是 X A B C D，确实是 X A B C D 啊，确实是满足的，确实满足的啊。但是今天我就不带美瑞的答案，日线图。好，来看看欧日。欧日，欧日其实这个地方呢是走的一个比较大幅度的反弹啊，一个反弹，但是反转行情我觉得还有待确认的，就主要它的一个现在的节奏还是在一个下跌的过程当中，你看明显是在一个走133。走到124，再次反弹到133，并且呢，这个地方我们来看啊，用蝴蝶来看的话，其实它这个地方是一个正好是618的位置，正好是618的位置，日线图当中，所以说在129整数关卡，欧日是极有可能会形成一些向下的回调。咱不说这个向下的回调一定会走到这个地方，然后再拉上来，但是这个地方它是有可能会形成向下回调的一个点位，所以说欧日呢，能不能做多？当然不能做多，我觉得129这个地方是一个观测欧日的一个遇阻下行行情的一个好点，它可能会形成一个向下较大幅度的一个反转行情啊。我讲就是这一波上涨，哎，可能就会在这个地方形成一个回调，可能会在这个地方形成一个回调。我觉得做多的话要谨慎一些啊，不要去在129去追欧日，相反我反倒觉得会往下走，遇阻下行的概率会增大。小时啊，1小时当中非常走了一段非常大的牛市啊，不是牛市啊，通道啊，OK，1618遇阻，那通道破位下行，可能就会真的开始往下走了，不能做多，不能做多这个地方，我反倒觉得是做空的啊，做空的，但是有个问题就是说。我在欧日和瑞日当中，为什么选择要空瑞日呢？给大家提个问题啊。我在欧日和瑞日当中，为什么要选择空瑞日？大家来回答一下这个问题，或者是我们怎么去做？今后碰到这种情况，比如说欧日和瑞日，哎，都走到了一个很好的位置，我要怎么去做选择？我的选择权到底放在哪个货币身上？我要去从哪个方面去找依据？瑞士讲了，交易计划在这边写的在，瑞士有压力，这个欧日也有压力啊，对不对？这个压力是来自于日币最近的强化，带动瑞士、欧日、澳日、纽日、镑日等等所有的日的下跌，是吗？的回调。那我就单纯的讲，就是在欧日和瑞士当中，我为什么要选择做瑞士？或者是我们今后碰到这种情况，怎么去做应对，或者做分析，或者做这种选择？OK，好，我刚才讲了两个货币啊，是瑞士和欧日，不是符合交易计划啊。那我们这个时候就要看啊，欧元和瑞郎谁更弱一些，我们就空它，对不对？哎，大家能明白这个思路吗？就是瑞士和欧日，哎，我看哪个货币更弱，我就来空它。这个时候我们就会。联想到一个交叉盘，就是什么？Euro-Swiss，怎么是棒的？不对啊，就是我们刚才讲这两个货币啊，不对啊，就是空欧日和空瑞日，两个都到了很好的位置，我到底选择空哪个？我们就看哪个更弱，对不对？这个时候就找交叉盘，就是 Euro Swiss，就看，哎，Euro Swiss 是在上涨还是在下跌？如果是在上涨，说明什么？说明欧元比较强，瑞郎比较弱，对吧？那反之，如果是在下跌的话，说明欧元比较弱，瑞郎比较强，对不对？OK，好，这个时候我们就来看一看啊，看一看欧瑞到底是呢比较强还是比较弱？哦，OK，那我们现在切换到欧瑞的4小时当中来看啊。看到欧瑞现在是比较强还是比较弱呢？你看欧瑞现在是比较强还是比较弱？当然是比较强，它是在一个震荡，并且呢，在一个价格行为的高点变高，低
典型的震荡上行的通道当中。所以说，短期来看，我们看到欧元其实在最近又都要比瑞郎要强一些，那不然的话，这个地方就不会走上来，对吧？哎，这个时候我就可以去找到一个很好的依据啊，我就是在欧元跟瑞郎当中，结合日币的差盘，我到底要空哪个？我当然选择弱的空啊，对不对？你看欧元对瑞郎，我就可以发现，哎，瑞郎其实要比欧元弱一些，那我就选择去空瑞郎了，我就选择去空瑞这种，对不对？这个逻辑我们就把它分析的逻辑，是不是就把它给构建起来了？或者在这个选择权当中，我到底要选择哪个？这样是不是就多了一个依据啊？分析的思路就比较严谨一些。所以说，哎，你看今天在选择品种当中，那我就会去选择空瑞智啊，因为你看瑞要比欧要弱。啊，大家这个思路明白了吗？就是最近在选择品种的时候怎么去看，教给大家的一个方法。好，看一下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啊？啊，大家可以提问了啊，现在看一下其他的品种，英镑、澳币、纽币、人民币。人民币先看看，人民币6.8，短期走的比较空啊，人民币。先看看，我们先看看，美日，好，看看美日，美日我们之前给的一个或者是路径啊，就是再去做多美日，但是这个地方没有上破，没有上破就不能做多美日，这表明这个地方它有回调的需求，或者是有上方的压力。那么最近美元开始走强，日币自然开始走弱，所以说我们最近我们说对美元的一个方向，或者对于我们短期的交易的策略计划要去做一个微观的调整。那么像在现在这种情况上来看的话，我就建议大家不去做多美日了。第一是这种短期的情绪发生了一些变化。第二是技术面上又没有破位，那像这种中继破位下降压力线啊，中继再往上破应该是一个做多，但是呢它没有往上破，并且是继续回调到压力线附近，所以说在这个之前啊，我们在110这个地方做一些观望，好吗？不要去做多美日了，并且也不是一个做空的位置。就日系货币的一些方向来看的话，那么我们最近也去衡量了一些这个不同品种的去空瑞士不去空美日呢？既然日币走强，为什么不去空美日呢？因为我这个位置上来看的话，瑞士它的位置更高一些，就是这个位置它会更高一些，而且我交易的理由会更加充分一点。那这个地方它其实美日它是一个通道上的破位，并且是一个往下的回调，所以说在交易上，在选择上，技术层面的选择上，它的依据就不如瑞士这么多，或者是比较支持我去做空。那位置上来讲的话，我也更加青睐于选择瑞士而不是美日。OK，所以说我认为美日啊，最近要观测一下。我建议最近暂时不要去做直盘货币，直盘货币可能会有一些难度。美元在95这个地方，它可能会有一些变盘行情，好吧？这是美日。日线来看，日线来看也不太好，也是在高位啊，美制，先看看吧，我觉得美制先看看。这都扯淡的今日头条，小编标题党太严重了。OK，澳纽啊，澳纽刚才讲了，澳纽我们打算入场了，今天澳纽啊，澳纽的交易计划入场点1.09519，止损点。
165目标1.08857啊，一个做空的。今天带了两单，第一单是加日，第二单是奥纽，两单啊，大家当中可以去把这两单都的挂单计划都执行进去。刚才我们分析了思路啊。好，看一看欧镑，欧镑呢？我们上周是讲到这个地方呢，它要等一下出双顶的，但是这个地方它的一个双顶已经上去了，你看这个地方，你看，嘣，把前方打破上去了，所以说欧镑的这笔单也不成立了，就是本来想在这个地方，它是一个很好的做空的位，空的位置，但是现在是0.90，彻底的上破。并且是打出了一个新的高点，那么欧镑在这个地方，我们还要不要去做空呢？我觉得是暂时先不能去做空的，欧镑不能做空啊。而且上方空间，我们看到这个压力线，你看上方空间在这个压力线被打破的时候，它可能会被开启，所以说呢，接下来它可能会去到0.93前方的高点。欧镑应该是一个继续看多的形态，或者是在趋势上应该是逢低买入，而不是逢高做空了，因为最重要的位置被 breakout 打破了，好吧？这是欧镑，4小时，两条均线呢，4小时当中的两条均线，15和200，200日、50日，EMA。全部向上，并且敞口，它的敞口有扩开，有打开的迹象，有扩散的迹象，说明像这种情况的话，说明它的一个多头情绪是非常猛的，多头是占有主导力量，所以说我觉得欧镑暂时不能去空，暂时不能去做空了，应该是一个逢低找机会去买入的一个形态。OK，这是欧镑，哦，用的这个笔不太好用啊。OK，欧镑。那早上跟我的挂单一样，看来跟上我的步伐了啊，很好啊，思路想到一起去了，可以的。但这挂单，我先挂着吧，好吧，先挂着。OK，看一看，看一看。哎，4小时当中收了一个阴线，前方又有垂线，这个地方是，看我们加日要不要做一个了结呢？大家注意啊，我觉得加日我们先把它做一个了结吧，加日啊，加日暂时把它做一个了结，因为如果日币真的下来的话，那可能加日啊、瑞志啊，所有都会出现一个比较大的一个下破的行情，这条趋势线如果破下去的话。可能会出现一个比较大的行情，加日我们先了结吧，啊，加日的这个底单先了结，咱们先规避一下，先观望一下，啊，加日也是走到，啊，也是到618的位置，这个地方也是到618的位置，你先了结吧，加日。OK，好，我们现在的加瑞应该已经到目标一了啊，大家可以，应该已经到目标了啊，还差一点点，还差一点点，加瑞的话要做好这个，要做好减仓的准备了。这个地方应该还打一个，OK，这是多少点？我看看，25个点，哎，也是一笔非常漂亮的交易，给他。给他赞一下啊，赞一下，加入加入。
首先，咱们等一个反弹吧。了结啊，了结吧，我把这个加热的单也去把它关掉啊。加瑞目标一，我看看，目标一在0.75598，马上就到了，马上就到了，做好减仓的准备，加瑞。啊，怎么？因为这是逆势交易，逆势交易目标暂时不能看得太远，除非在这个底部进一步明确的情况下，我们只能去，不能把盈亏比跟逆势交易盈亏比放到1:2、1:3都是不太合理的。逆势交易注意啊，只有等它打破阻力的关卡，打破这均线呢，打破这个形态呀，然后进一步确认，我们才能去找到它接下来它要去的这种跟踪止损的这个跟踪止盈的这些目标位置，啊，不应该去拉一个很大的盈亏比，说一定会到那个地方。所以说，在逆势交易的时候，我们尽量的把盈亏比放置在一个比较合理的位置，然后再去做减仓，进一步看它有没有机会上破。首先第一道关卡呢，当然是在第一道关卡当然是在这地方了，你看。上破上去的话，哎，这种确定性，底部的确定性会增加，所以说我们到时候那个时候再去跟着它的走势去把这个止盈啊，再逐渐的往上去调做防守。0.95598到一什么？黄金到1220还空啥？那当然是多了，不能空了。黄金是不破一千。不破1210找形态去空，破位1210找形态去多，那到1220那还空个啥？不能再空了。现在还是有概率或者是有机会可以去等一个这个在1205到1210不破的机会往下去做的，但是前提是它一定要就美元一定要在95站稳，否则的话那去掉黄金如果能去1220，那美元肯定是在95下破的。这种大概率比较大的，所以说当时不能去空黄金，好吧？好嘞，那今天的一个讲解就到这边结束了啊，讲解到这边结束了，咱们晚上看一看会有哪一些波动，进入到月底了，马上进入到9月份，金九银十。黄金会不会在9月份，去重蹈它之前的规律呢？在9月份，黄金往往都走得不弱，不能说走强，但是往往都走得不弱啊。这次又再进入到9月份了，黄金会不会向市场上普遍的预期破位1210，去到一个1250甚至更高的位置？我觉得还可以有所期待啊，但是前提是美元一定要破位95，否则的话一切都是昙花一现。好吧，明天再见，同学们，拜拜。拜拜。